知难而退，总好过铩羽而归。请国王放心，我没有失手。 全军出击！击剑凯旋。是时刻护国王左右之坚盾，也是他最为信赖的谋士。掉。 碾碎他！哈哈哈！吾谓言之不预也。算什么样？战士不在乎如何能赢，只在乎为何而死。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我认为你的动作只配体面。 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吾谓言之不预也。全军出击！也是他最为信赖的谋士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 敌军，身为皇子的教官，全军出击！王的制裁，逃不掉。衡量。身为皇子的教官，我认为你的动。